我曾经无数次的做梦，梦到和景慈在一起，可是梦里的你好像又不是你。既然命运如此安排，又何必枉费心机？你们是谁啊？这是哪里啊？我又是谁？秦县尉，拿开！你风流倜傥，才识出众，怎么至今未曾婚配啊？这与你何干？随便打听打听嘛。我们以前是不是见过呀？他从前是爱你的，而今他忘了一切，唯独没有忘记爱你。见此，阿云被景慈伤了心，我娶她。我以为我真的能安排好一切。前世今生，一刀两断，永不挂科。小婉，你来了。